Hello，大家好。然后今天吃的又是一些早餐，还有一些我在网上找的南京的特色小吃。然后喝的，刚才我就是，天呐，它已经超级粘稠了，就是那个抹茶魔芋，我加了牛奶，然后静置了大概很长时间，然后它就变成那种超级粘稠的羹。它的那个抹茶味是那个有点淡淡的苦味，不甜。但是他们家那个红豆，但那个红豆是甜的，而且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像那种脱水过的那种感觉，挺甜的，很好吃。我之前就在学校里，20多天，早上起不来，就天天喝这个。平时它也没有那么粘稠，是一个这个牛肉锅贴，这边是醋，这锅贴应该是稍微浸一下比较好。它现我就微波炉加了一下，很软。里面就是牛肉馅的，可能是现做比较好吃，因为它不是，很脆嘛，就很软的感觉。然后，哎，我比较期待这个，这个是烤包子，我扒开来看一下。又好吃，它是那个鸡肉，然后是有一点辣辣的，还有点黑胡椒味，然后里面还有那个玉米，又好吃，肉超大一块的。也不是特别干，还是挺干的。这样，这平时当早餐还挺好的，它很粘稠。
吃一个饺子吧，就是猪肉香菇馅的，变硬了，然后吃这个大双奶吧，烧麦挺一般的，感觉没有那个白玉兰的那个烧麦好吃的。可能他那个现做比较好吃，刚才下雨，我去收一下衣服，然后来吃你们很期待的鲍师傅的肉松小贝。诶，它是那么小吗？我看到我都惊呆了，我觉得好小一个，我那个假的鲍师傅有它两个这么大。哎，一口就吞了哈。也挺好吃的，好吃的耶，你看中间的酱不是特别多，再来吃一个，是好吃的，他们家酱没有那家我之前吃的假鲍师傅酱多，肉松也是那种脆脆的那一种，很好吃的。
吃两盒就差不多了，吃多了会腻。虽然那个酱不多，嗯，很腻了。然后来吃这个鼎旺的黑美人，这样子的，里面加那个乳酪，冰一下比较好吃。我之前吃过一次，那一次抹茶给我寄，他做的汤圆的时候给我寄了这个，我觉得超好吃，然后就这一次也买了这个。里面的那个乳酪就是比较轻薄的，有一点吃不下，因为最近长溃疡太痛了，然后前几天都吃的很少，然后天气热了吃不太下东西。把这个锅贴吃吃完先，锅贴乳，感觉没吃多少东西就饱了。还是因为这个真的太有饱腹感，因为平时泡的没有那么粘稠，因为我早上很饿，我给它一冲下去，我半个十秒钟吧，我就开始吃了，它都还是液体的，因为早上起来特别饿。这锅贴，哎呀，没电了，刚刚相机没电，充一会儿电。肯定是第三次加热这个锅贴和饺子了，包子不吃了，因为我让我爸买那个韭菜粉丝，他给我买一个菜包，我不喜欢吃那个菜包。那肯定是的，加热次数太多。来吃这个，我刚才顺便去剪辑了一下之前录的，发现吧唧姐的声音有点响。吃的太大，而且我嘴巴里面有三个溃疡，今天还稍微好一点，就是吃着吃着就会张嘴，因为我平时吃饭不会那么大口，虽然有人觉得我还是很小口。尤其是吃这些，
吃面可能还会，也会大口一点吧。这种嚼的比较多的，基本上都是小口小口吃的，吃的就容易腻，而且容易噎嘛。而且 我剪的时候，我之前不是去收衣服了吗？然后回来，然后他那个视频那个颜色都有点不太一样，但我没有加滤镜，我视频没有加滤镜，也没有加美颜，我都没有处理过，只是简单的剪辑而已。因为我不会，以前用爱剪辑的时候是有加过滤镜，但现在没有用爱剪辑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加。它就是跟随着那个光线的改变，然后视频的亮度什么会变，并不是我加了什么什么滤镜。嗯，好吃是好吃，就是腻。大家来宁波可以真的去试一下东古道那家高义，就是卖假鲍师傅的，我觉得真的挺好吃的，而且个头大，应该比这个性价比要高，而且味道真的也不比它差。它现在在鼓楼也开了一家套房的，我那天去鼓楼玩的时候，我看到了它，我马上就去买了几个。